我毫一点都没有感觉你在乎我，你就说那次出差吧。借给我啊，故意不借，因为我拿那个钱我也是去投在服装店，我也没有去瞎花给我自己花怎么样，因为我辛辛苦苦一门心思想从那上面多挣点钱，也不是想为我俩以后生活条件会好一点嘛。嗯，所以他说要跟你分手，你是不是还挺委屈的？对啊，我觉得我做的挺正常挺合理的，他就老是觉得我不在乎他。你在乎他吗？我在乎他呀。但是你感觉不到是吧？一点看不出来。哎呀，男人发起幽怨来比女人还幽怨啊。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小伙子，你觉得他是不在乎你，还是由于性格大大咧咧，有些细节在乎不到？我觉得是他不在乎我，如果要是他真的在乎我，他肯定会注意那些。其实我本来的性格就是直来直往大大咧咧的那种，就是想不到有些他要求那些细节。他说的那些我都就是我在我脑子里都想不着这些事情。但是有一件事情啊，就是刚才讲到这个所谓的客户要求和你吃饭你就走了这件事情，你有想到你这样跟一个男客户走了他心里不舒服吗？我当时根本没有想那么多。没有想到？对，其他我不知道，比如说什么机场接人没接，发了短信说有事儿走，我觉得不算大事儿，也许粗线条，也许就当时工作确实着急，但是这件事情我可是真的觉得你没有那么在乎他。你跟一个男客户去吃饭了，男朋友还在旁边，至少可以邀请他一下吧。你邀请他一起去了吗？没有。那你考虑过他一个人给你搬完东西就在这儿了的感受吗？当时没有想。所以在这点上我觉得你没有那么在乎他。你喜欢他什么呀？现在还因为他是我初恋，好多事情他都帮着我，而且我觉得他也是真心对我好，真心爱我，而且我对他也是就是真心喜欢他。喜欢他什么？就是他老老实实，从来也不像别人那样花心，而且还一直帮助着我，一有事情他肯定会第一时间过来帮我。所以你很知道他对你的好。对，由于这份他对你的认真踏实，所以真的你有时候就想不到他。你可能在这个阶段觉得爱情没有你的事业那么重要，这是往好了想，所以你没有那么在乎他。但是我特别担心的是你压根就没有那么的爱他，所以才在很多细节上不在乎他。人家说女为悦己者容嘛，你们才是恋爱阶段你就变成一个不是特别在意和他在一起外形的女孩，可见你心里对他没有多么在意。小伙子，我想说的是，你要真的爱一个女孩，她化不化妆都是美的，尤其是她不化妆的时候，你应该认为她更美，因为那是真实的她。如果你只喜欢她优雅的时候，化着妆出门的时候，那你是虚荣。女朋友是用来给你面子上增光的，添彩的。你觉得她素颜好看吗？我觉得不好看。还可以。
还可以，为什么不能出门啊？素颜都漂亮才叫真漂亮。我感觉他就跟不尊重我一样，跟别人出去上班啊工作他都化妆，就跟我出去不化妆。嗯，毕竟我是他男朋友。但你有没有换个角度想啊，就是因为你是他的男朋友啊，所以他才把最放松最自然的面都给你啊。每天化妆见人应酬已经很累了，跟你在一起还要化妆啊？谁说女人一定要化妆出门啊？所以我觉得你对他的喜欢是真喜欢，但是掺杂了很多那种小男人的虚荣啊，好面子啊。实际上爱一个人并不是他怎样对你，而是你怎样对他。所以我觉得你的爱也不纯粹，想想这个人是不是我真的想要的，想想我以后就是要牵着素颜的他，就是要看他随意任性在我面前怎么丑怎么邋遢，能不能做得到，能不能去感受他的所有的感受，多在乎他一点，你能不能做到？如果做不到，咱冷静冷静就可以寻找下一段恋情了。先放一放吧，我建议。谢谢。好。